两个计是囝看敢若老爸，老爸看敢若囝。哈哈哈！哈，大家晚上好，为你们带来一首《别嫁明天》。没有 ，OK。就如龙的命，我今晚再三求回家，求求你娘，我不要娘，我刚刚不要求娘，你家家里多，你家里多。爸爸你敢不回答爹就近啊来和你一起说抓喊我的嘴我不明有好你先不敢问题啊九九六六的五娘，我今晚再三求回家，求求你娘，我不要娘，我刚刚不要求娘，你吵架你多，你倔强你多。爸爸你敢不回答爹就近啊来和你一起过抓喊我的嘴我不要有好人你真可敢问娘我一把山上丢回家就有这家哥叔呀老娘我家三口呀有娘你吵架你多弟弟家你远爸爸你敢没最大来和你一起过抓喊我的嘴我不要有道理听我感情啊快点爸爸爸爸我妈永远爱你我管家爸爸爱你爸爸我妈永远爱你等一下阿哥你要讲来你几岁我七十八岁来你几岁六十五啊，七八人哦，啊，水的这对你要两个，开的开包，开的要两个包，好贵啊，七八人哦，啊，哇，头一摆吼，头一摆就好声吼。